收看。创意理财尽在运通。收看股市女王 Part 2美丽教主。好，那今天你创意了吗？今天我们的创意又创新高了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我记得礼拜五的时候，哇，创意最低的时候跌到多少？跌到1645，对不对？老师在这边跟大家说，我说我在这边哦，如果拉回我还是要买，因为我长线是看好。啊，果不其然，今天创意又创新高了。好，今天大盘呢跌了135点，那创意为什么创新高？老师看到哪里？等一下再来说。我们先来讲解一下大盘，因为我觉得大家还是会担心哦。他说：“老师，今天落134点呢，大盘安怎看？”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你用日线来看哦，你会觉得说哇，今天跳空。那你又担心说哇，今天战争会怎么样？其实我觉得你不要用日线，我们用周线好不好？来看这边，你看哦，如果我用周线来看，你发现了吗？周 K D 交叉向上呢？好，那周 K D 交叉向上代表什么？中期是有行情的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。你看哦，如果以日线来看，其实这个大盘哦没有你想的这么坏，因为它目前呢一样哦，你看它从这个16203涨了600点呢，那回撤季虽然破季线，但是呢目前是在季线跟月线在这边做震荡。那你用 KD 值来看，你看 KD 值还是多头啊，还是一个趋势，还是向上。好，那今天呢下跌是呈现一个量缩，代表大家还是在等待，等待什么？来，等待台积电的法说。来，我们看这边哦，你看台积电哦，19号法说，那报纸也这样写哦，好，法人预估咯，他这个双率会双升，你看他盈利率跟毛利率会优于预期。好，那第四季的营收会挑战今年的新高。好，那这样代表什么？这样代表说，来，我们看台积电。你看台积电今天哦跌8块，对，假设你说19号法说会出来，这个预期是好的，那你就买不到咯，就会变成嘎空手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你看那时候在台积电最低的时候518这天，我跟大家说这边是一个买点，不是卖点哦。虽然呢之后有跌，对不对？跌到520附近，我说这边也是买点，不是卖点。果不其然，一路上台积电就上去。你看今天哦，今天台积电有一个下影线有撑住的哦。其实呢我还是看好哦，台积电哦，来看这边，我有帮大家做准备哦。来，你看台积电它第三季它应该会优于预期，因为台币贬嘛，对，它是收美金的，所以美股盈余会上升。再来呢，第四季营收会今年的新高哦，这都是利多。那今年呢，一样会赚3个股本。好，那如果台积电涨，那不用说哦，大盘一定涨，因为外资呢调高它目标价，好多家都到700多。那700多离现在还有34%哎，台积电涨34%，那大盘呢至少2000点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那这个大盘呢，来。我跟大家说，这个大盘我称作是三嘎行情，有没有？嘎空手，哈，嘎空单跟嘎外资。好，那你说老师嘎空手什么意思？就是创意，看一下，你看创意那一天，哈，你看那一天跟今天最低都1645，对。好，那如果你在之前卖掉，对，好，就像老师有说有一个这个老师的这个粉丝专业的这个粉丝，他跟我说，他说老师，我创意哈，我 daily bay， 因为老师在1250这边就在这边公开讲，对不对？跟女王做个有创意的人好，他买了之后，他说中间他赚了10万，但是呢后面喷出这一段他没有买到，没有赚到。那你说老师这跟嘎空手有什么关系？有啊，因为他想买啊，买不下手啊。对，跟我们又差了后面这边哦，就是30%，后面这30%他没赚到，他想要买下不了手，这就是嘎空手。好，那你避免被嘎空手，你要怎么办？好，你就是
拉回要勇敢的买。好，来，你看台股，我十月还是看好的，因为我们十月有这个再来选举行情要启动，对不对？那报纸也是一直写，你看五个讯号亮了，你看就是嘎空的讯号哈。好，那我们来讲哈，你看选举要到了，那国家队也进场，对不对？你看哦，劳退基金还有1800亿可以护盘呢。好，那再来，你们知道吗？选举一月，哎，剩不到几个月呢，剩不到一季呢。好，那你看，从这个1996年李登辉民选总统，到2020年有七次的选举年，十月上涨的几率是100%呢。哇，十月上涨几率100%。好，之前呢在低的时候，来在这边低，老师跟大家说，哎，这边是一个买点，不是卖点哦。我在这一天买了华星光，对不对？好。这边16203，我跟大家说这边是一个买点，结果呢，你看事后一路反弹了几点，600点哎，所以我跟大家说哈，这一波哈会像什么2021年十月一样，从16162涨到17709，因为2021年十月跟现在一样哈，指数跌破半年线跟年线在这边做震荡，那当时呢指数就做 V 型的反转向上。好，那我也帮大家整理一下，你看2020年的十月指数从哪里来？12546，12000涨到18000，涨了6000多点呢。那2020年的十月指数也从12949涨到17463，涨了4000多点。那今年是2023年的十月，好，那我们期待哦，指数现在是多少？来，指数今天是收多少？来，好，最低来到16614。好，那如果说它这边哈月线这边有撑，那应该挑战前高不是一个问题。那除了台股之外，我们来看一下美股。你看美股一样哦，我说美股它因为第四季是消费型的旺季，所以美国呢。2021年的十月，美股也从哪里也涨一波，对？2022年的十月也涨一波。好，那第四季哦，老师帮大家整理了，你看标普500，对不对？第四季上涨的几率是84%。好，那讲这么多，就是跟大家说，拉回是一个好买点，赶快把握，不然就错失了一个很好的赚钱机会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创意。好，你知道吗？创意为什么老是持续的看好？好，我没有被洗掉，对不对？好，它的利基在哪里？你看哦，创意它九月营收来到什么三个月的高点呢？而且是月增跟年增，对。好，那它第三季的营收是什么？哎，创历年的同期新高呢？它已经创同期的新高，股价还没创高哎。所以我说创意跟世新 KY 会有个比价的行情。好，再来它的新单是什么？它成功的拿下微软的新订单，微软它下一个新晶片。叫雅典娜，它年底就要量产了呢。好，再来5奈米，台积电5奈米也有权利金入袋，对。所以说呢，创意哈，它2024年到2027年，它每年都会有双位数的成长，所以它叫成长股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创意哈，你看我们是买在120，我说我什么？我买到相对低，我不是说我最低，我是相对低。再来，我买在哪里？重创那一天，对，快破低点，我1310又买一次，对。好，买了之后，你看它突破整理格局，它做一个喷出。你看涨停过后怎么样？它涨停，对，这一天涨停，再来持续的上涨，涨不停。所以我说哈，跟我们操作就是有这个好处，就是老师的个股，我是买在哪里？我买在相对低点，买了之后呢，因为大盘在震荡嘛，所以我是比大盘强，温和上涨。但是呢，大盘如果开始反弹的时候，我的股票就会这样涨停加涨不停，天天涨。好。来，我们看一下今天呢，一大早大盘跌了多少？我记得那时候跌120几点哈。然后呢，我看一下我的创意，哇，怎么这么强？比大盘强哎！你看哦，我在1250介入，如果用1725来看，价差一张是475块，等于一张赚多少？47万5哎。然后呢，你看就在你看我们买在这边八月。
放两个月赚了多少？38%。就是老师的家族朋友，就是阿姨啊，她跟我说：“哦，老师，家里跨不出来大盘了，因为五张一样赚200多万。”所以说呢，就是我们的家族朋友就是这样。大盘哦，你看大盘今天跌130点，对，你看大盘哦，大盘创高回撤，但是呢，即便我们的创意是属于比较温吞哈，涨得很慢的，对不对？你看它还是怎样领先大盘哎，强势哎，涨停加涨不停哎。其实我觉得投资朋友来股市就是要找这种股票，所以哈，现在还是跟大家说，大盘我认为大盘一样在这边做震荡，但是我们利润来自于什么个股，对？那你有没有印象？礼拜五我跟大家说，创意跟我们的成本差了多少？38%，对不对？就是有没有创意第二？有，来，我跟大家怎么说？我说哈，高价股 IP， 因为我都看好高价 IP， 对，我说今年看四星 KY， 明年看创意。那我也一直跟大家说，四星 KY 的位阶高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把四星 KY 卖掉，我换来创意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四星 KY， 我当时跟大家说，好，来，你看四星 KY 今天就涨不上去，真的是它。你看之前我说我们卖在这个位置的，卖了之后有没有？它就是涨不上去，即便它九月营收创高，它还是跌4K 了，黑连跌4天哦。反观我们创意，你看我们位阶低，我说比价它，比价是什么？有可能四星 KY 往下，然后创意持续就是往上，对，然后有挑战前高，大家知道吗？创意外资看到它目标价调升到哪里？1800到2000呢，所以说现在还是还蛮便宜的哈，还蛮便宜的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那个礼拜五，老师跟大家说创意真的高了，我也不建议再买了，因为跟我们差38%啦。但我买什么？我有跟大家讲，来这边，我跟大家说哈，我在那一天礼拜五10:11的时候，我买什么？我买 M31， 我说它是创意的接班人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 M31。哇，今天涨25块呢！大盘不是跌130点吗？哇，你说老师你有够强的啦，大盘落你的股票够起？对，因为我有 AI 5D 系统帮我们挑选，总是挑选什么？就是筹码被锁定住的，再来也有营收的股票。所以说呢，有 AI 5D 系统，我们就能战胜大盘。而且我也常说啊 ，AI 5D 系统它是什么？它是标股的制造机，它也是什么股市的印钞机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你看当时礼拜五的时候，我跟大家说，我说哈，创意高了不要追了哈，投资朋友，我们带我们的家族朋友又进场了，创意的接班人就是 M31， 我们买在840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今天如果以我上节目的时候912来看，价差72块，就等于一天，好，就是放假嘛，哈，你放假隔天回来 ，M31就替我们创造多少？1张72000，10张就72万，而且它也是会比价什么创意，因为它的位阶也是很低。好，那你来看一下这边哈，其实 M31为什么我看好它？因为它有布局车用相关，那美系的客户呢？好，它要那个5奈米要怎么？5奈米要定案了，然后那个 M31 第四季的营收也是季增24%。那最重要的是，它今年哦，也可能赚一个股本，明年会比今年赚更多。好，那我们看这边，这个是礼拜五哦，我就给大家看，我说什么买的好不如买的巧哈。礼拜五我们在这边这个位置10:11，就是这边哈，它要冲上去这边840的时候做一个买进，哇，买了之后就直线上升呢，现买现赚呢，收884，对，我说它是创意第二，这一张我也给大家看过，对，我说为什么我会买 M31？ 因为你看用周线来看，你有没有发现它底部的那个已经整理完成了？有没有整理完成，准备喷出了？哎，果不其然，今天就上去了呢。好，你看今天它今天股价已经站上20MA， 周线来看
M31 它的股价已经站上20 MA， 而且周 K D 交叉。好，亲爱的投资朋友，我跟大家说过，股价如果站上20 MA， 后续的涨幅还有多少？还有20%哎，好，那果不其然，你看我们买在这个十字 K 有吗？黑 K 买了之后呢，就像今天虽然跌，但是呢它还是收长红棒呢 ，K D 才刚交叉呢。哦，张老师，我够厉害，你也够票多西安呢。对，我们的家族朋友就是这样。其实我常在想哦。不要一直在想说大盘齁如何如何，大盘确实就在这边做震荡，对，但是我们买股票不就是买到便宜，买了之后让股票对不对替我们制造，就是说股票成为我们的提款机吗？就是这个概念齁。所以说有 AI 5D 系统，大盘在震荡，诶，我们个股操作啊，对不对？利润来自于个股啊，所以你看大盘对跳空向下，但我们手上的股票创意来看一下，哦，又持续的上涨，好美哦，对不对？我们是买在1250的，这样中间的价差38%哎，而且我当时礼拜五也跟大家说，创意高了卖够流了，好，因为我不怕你跟，我怕的是说我如果盘中 AI 5D 系统跟我说大咖在走了，那我下车的时候你们没跟到，那真的是我不乐见的，所以我一直说不要追高，也就是说这个真的高了，跟我们差38%，倒不如来做创意第二，对，好，你看 M31 我们礼拜五买在840，买了之后今天冲上去现买现赚，一天放假隔天一张赚了72000，也不错啊，对，好，那我们先休息一下，等一下老师要跟大家说，老师常常说小创意小创意，对，好，我除了高价 IP 之外，大家也知道我最近布局什么华星光，那你看哦，华星光高了，对，那有没有一样也是矽光子，那比较低价位的，有，我今天带我的家族朋友进场的，那是哪一支呢？等一下老师再来跟大家做分享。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陈鲁布美女老师 ，TVC 28，美而快28，创意17%，世新 KY 21%，智新23%，电影20%，千富精密20%，即将推出女王标股，敬请把握，跟上脚步。洽谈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陈鲁布美女老师。TVC 28，美而快28，创意17%，世新 KY 21%，智新23%，电影20%，千富精密20%，即将推出女王标股，敬请把握，跟上脚步。洽谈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陈鲁布美女老师。TVC 28，美而快28，创意17%，世新 KY 21%，智新23%，电影20%，千富精密20%，即将推出女王标股，敬请把握，跟上脚步。洽谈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迟到了。犯界行人行进路口，准备穿越道路时，汽机车应暂停，让行人先行通过哦。哦，很慢的。行人已进入行穿线范围内，汽机车均应立即暂停，让行人先行通过哦。另外，在没有行穿线的路口，不管同向转弯或直行交叉，遇行人过马路，汽机车一样要停让哦。汽机车行经依法可供行人穿越之交叉路口，未暂停让行人先过，最高可处6000元以下罚款。停让一小步，交安一大步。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。好，欢迎
迎回来。那今天大盘跌了130点，好，你有发现吗？华星光今天还是很强哦。好，我们先看一下华星光今天涨了5块钱，又续涨。好，那老师是在哪一天带我的家族朋友买华星光的？我们看这边，9月27号，来那一天呢也是跌哦。那一天哦，来我们看一下9月27，那一天就是这一天，有没有长黑收下影线？那一天我带我的家族朋友140进场买华星光，有没有？好，那你看哦，买的你看9点27分哈，来9月27号9点半买。好，那我当时呢，我上节目也跟大家说，我说华星光这档个股哈，整理完成，准备要上涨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看它股价从200多回撤到哪里？它月线有撑，对，所以准备要上涨了。那果不其然啊，我们买在哪里？来看一下，我们买在这边哦，我们买在这个位置，来看这边好了，来，我们买在这个位置140，对，好，买了之后呢，它当天是现买现赚，但我不想要赚一点点就走，对不对？好，就放啊，震荡震荡。结果呢，涨停后喷出。那这个华星光呢，也是我跟大家说的，有时候股票就是这样，买的早不如买的巧，买了之后它喷出，心情就会怎样，很愉快。好，那华星光呢，它有什么题材？其实呢，大家要留意，今天光通讯哈，就是因为细光子概念，所以最近光通讯都很强。那十月份呢，在欧洲有一个光纤通讯站，所以呢，光通讯它会涨一阵子。那就是说，你看我们华星光，我们买了。之后买在这边之后，买了之后呢，震荡不出，有没有？来，今天又持续的上涨。好，那你会说，老师，那它涨到哪里？涨到盘中老师的 ALD 系统跟我说，大咖在走了，我在走，不然现在呢，只有买进没有卖出。好，那当然啦、啊。一样啊，哈，这个光通讯这档华星光跟我们差了16%了，我也不建议你再追了。有没有比较低价的？有，我今天要带我的家族朋友，我买了比较低价一点的光通，就是光通讯，它也是细光子。你看9点整，我们就是在83开盘的时候买进一层。好，那买了之后呢？哇，这个超强，你看就冲上去了呢。你们知道吗？细光子概念才是正要起飞呢。好，那理由是什么？来。你看哦，台积电它就出一个细光子平台嘛，它说未来哈、哦、铜线传输要怎么样，就是铜退光进，所以呢，我才跟大家说哈、哦，细光子的市场未来哦，从2021年到2027年，每年有36%的成长，所以我说哈、哦，这个细光子的这个光通讯概念才是正要起涨哎，你们有没有印象当时的这个 AI 啊开始涨的时候有没有？它这个伟创啊，从30几涨到160，这就是这个概念。好，那我看哈、哦，这档个股呢，目前才80几块，那有机会挑战前高130。哇，这样看下来，它还有多少50块的空间呢？所以说哈、哦，来这一波，来。这一波哈，跟我操作 IC 设计的，我讲过都大获全胜，只有大赚跟小赚哦。你看前一波我买智星，我235买了之后连涨11天哦，我284出掉，获利多少20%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跟这个驱动面板 IC 相关的瑞鼎跟天域，我们都赚钱。再来，我就跟大家说哈，这一波跟我操作 IC 设计，只有大赚跟小赚，然后更贵的是什么？创意，对，好，创意，你看创意，我在1250买到现在也赚了多少？38%了，还有。股本100多亿的联发科，你看我联发科买在771，买了之后，哎、欸，它还是天天涨。就像我说的哈，跟我操作股票，我的股票就是有涨不停，有的甚至涨停加涨不停。好，最后来，我要跟大家讲，你看十月份我们的绩效，大盘在震荡哦，我现在目前的报酬率已经204%喽。你看创意38%续报，对，好，那嘉邦车用跟集团，我还是持续看好它，我不卖。再来 N31 我840买，现在今天也到900多了，一张也赚7万多咯。好，那这个联发科15%都还在续报中，所以说呢，你们要的是什么？
我知道你们要的是说，老师给我有爆发力的，给我有续航力的，给我有未来性的。所以我找的股票就是符合你们要的。来，现在市场上现在有三种投资人，一种是跟女王一样有创意的人，我们创意天天创高哦，已经38%咯。再来是一直想或羡慕有创意的人。好，那第三种人也是要替自己制造出一些小创意的人。亲爱的投资朋友，我们今天进场的小创意也是跟矽光子相关，今天现买现赚。再来我们的友辉，来，友辉49买了之后呢，哇，也是就这样，友辉49买了之后天天创高，目前也赚20%了。如果你想要跟老师的家族朋友一样，每天都有小创意，广告的时候打电话进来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人生动不动都在竞争，动不动就爱水蛮牛。陈鲁布美女老师 TVC 28美儿快28创意17%世新 KY 21%智新23%定影20%千富精密20%即将推出女王标股，敬请把握跟上脚步，查询线02-2752-5868-2752-5868。陈鲁布美女老师 TVC 28美儿快28创意17%世新 KY 21%智新23%定影20%千富精密20%即将推出女王标股，敬请把握跟上脚步，查询线02-2752-5868 2752-5868。